昨天我们的素颜女神韩雪在微博发了一组在浴缸直播，并发文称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，全屋唯一亮的地方竟然是浴缸，没想到素颜女神是这么的任性啊。但小编只注意到韩雪后面的那一幅画，韩雪一直钟情蓝色，图中的她整个人坐靠在浴缸里，身穿一身她挚爱颜色的衣服，双腿交叉，姿势优美，优秀白嫩大长腿嘛。粉丝纷纷评论，姿势摆得这么性感是在撩粉吗？不过貌似在浴缸直播是不二选择哟，大夏天炎热，浴室安静又凉爽，主要是在浴缸里面坐着优雅大方，没有偶像包袱，不会说特地挑选地方，果然和其他明星直播不一样。有人夸韩雪的鬼脸可爱的，也有人被韩雪的美腿给迷倒的，粉丝在韩雪微博纷纷评论，喜欢韩雪多久，有的评论三四年，有的十年。小编想啊，这些就不算久了的，有的说出到现在呢，可见韩雪多平易近人，一直深得粉丝喜爱呢。